你好，来看过来，你好，你好。如果你们的鸟在学说话的时候老是抓耳挠腮，像这样一直整理羽毛的，那一定要记住了，赶紧给它做一下体外驱虫。一只鸟有没有虫你看不到，但是它经常抓的话，绝对是有虫的。我们用鸟虫镜给它喷一喷，喷完了之后学语专注力会好很多，那开口就快了。一只有专注力的鸟，它学得很快，马上就开口啦。我们这个鸟虫镜啊是可以喝可以喷的，不但可以去除体内寄生虫，也可以去除体外寄生虫。去拍一瓶吧。